今天来看一下这个 A1990啊，18款，这还是一个高配32G 1T 加 i9，放了几天无法开机，给他人二修过，可能是硬盘坏了。如果硬盘坏了，直接更换 1TB，需要录视频。我们现在直接拆机看一下里面的情况啊，具体情况。机器里面。这是硬盘的贴纸啊，撕了，这 T2 的贴纸也撕了，有一些这个焊油的痕迹，像这个位置，啊这个位置，好像这个硬盘的供电这儿也修过。我们先测一下硬盘的供电短不短啊？硬盘供电是短的，这应该是2.5伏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把整个主板拆出来，看看它维修了什么地方啊？对于二修的机器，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挑战。挑战的不光是技术啊，挑战的是上一家的人品，就看他会给你修成什么样。主要维修了硬盘的供电，其他地方好像暂时没有看出来太多这个维修的地方啊。但是这些贴纸为什么都要撕开看看嘛？这就是没见过吗？还是怎么回事？都要打开看看，这都是撕开过的，这全都是撕开过的。像这种硬盘短路的啊，就是毫不犹豫的直接把硬盘拆了更换，应该基本上问题可以解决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硬盘的焊接就结束了啊。今天我们来给硬盘固化一下，打一点封胶。固化完成，我们现在再来测一下，更换完硬盘之后，我们再打一下阻值啊，看一下硬盘的阻值是多少。现在已经不封明了啊，变成了300多，这是2.5伏的阻值，说明之前的这个硬盘确实是短路了啊。更换完之后，短路的问题解决。下面我们来刷T2 芯片，刷完 T2 看机器能不能直接开机啊。进入 DFU 模式，我们来刷一下，机器已经亮了苹果的标啊，说明我们的维修成功。刷机完成啊，接下来我们安装系统就可以了。那这次维修的主要任务就完成了啊，主要是更换一个硬盘，因为这虽然是二修，但是上一家我觉得可能是价格没谈拢啊，就根本就没有修。剩下的就是清一清灰啊，把它这个贴纸没有弄好的重新贴一下，然后安装一个系统，这都非常简单了啊。那我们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